传播中医知识，共享健康人生。欢迎收看中医养生，我是中医王老师。天气这么冷，一不小心就容易感冒咳嗽，咳起来没完没了的，特别难受。今天呢，王老师就推荐您一道止咳妙方——枸杞苹果甜水。第一步呢，把苹果、枸杞洗净，准备好冰糖。第二步，苹果去核，切成片。第三步，水烧热，把苹果片倒入锅中，小火煮2到3分钟。第四步，加入枸杞，再用小火煮5分钟左右。看见苹果呈现半透明状，加入冰糖，然后呢，再用小火煮上2到3分钟，就可以关火了。最后将煮好的苹果水晾温，加入蜂蜜即可。这个小方子呢，简单又实用，有咳嗽困扰的朋友们，快去试试吧。如果您觉得王老师今天推荐的止咳妙方对您有用的话，可以点亮右下角的再看，也可以点击手机右上角的3个点，发给您身边的亲人和朋友。想了解更多的中医养生知识，可以点击微信右上角的加号按钮，选择添加朋友，公众号搜索 AAZYYS 来关注我。我们明天中午1点再见。